听。知道是不是？我是黄心慧。音效、音乐、音控组就写了一些配乐啊，找了一些配乐，找了一些音效啊，然后就要用那个 mixer 啊，然后就放歌啊。是全场的音乐都是你们弄的吗？对啊。不是还做了一首主题曲吗？啊，对啊，就是音乐。不是广受大家称赞吗？其实也没有，我觉得还好的。那你有没有觉得自己很棒？还好，还可以更棒。我觉得终于弄完的很好，然后那个演员来教我们那个名字，我们终于知道它怎么用，很好。一个都没有。跟组员的相处啊。哦，璇很可爱。他不是组员吧？这后控的孩子们。你把黄心慧放在哪？黄心慧很可爱。所以觉得自己很棒。还好。就很烦啊。困难就主题曲现在还生不出来吧？为什么呢？就是为什么他们在细修我们要来呢？就在拉比，我觉得不用。细修是什么？你说在拉比细修演员，你们也要来？对啊。为什么？因为就是词填不进去啊，各种原因啊。因为我们先写了曲，然后又写了主旋律，然后词现在是填不进去的状态。还有包含音效一直重录啊。对啊，音效为什么一直重录？然后我调了，然后就说哦，好难听哦。不会啊，后悔。我觉得还蛮好玩的、啊，其实就是真的有学到东西啊。为什么？有点太忙。是有点而已嘛。是很忙。只是可能现在还没有开始有还没有那种大家一起同心协力的感觉。可能后面大家一起，就是东西都出来了就要有。你在摇什么？啊，不能摇啊！其实后空蛮好玩的啦，只是就只有在后空里面而已。在那个宣传片播出之后，主题曲造成很大的回响，你对此有什么感想？很棒啊，很棒啊！我觉得也是因为那个宣传片拍的。没有要对观众说。你对观众说。嗨，璇。那你跟罗依婷的相处？嘿嘿嘿，他都在跟璇约会，我们没什么时间相处，没有啦。那你可以跟林昭儒约会啊。我干。啊，那你还有没有什么故事或什么话想跟大家说的呢？谢谢大家来看剧场，如果音乐乖乖的，抱歉。